你喜欢什么样的男生呢？对不起，他是白皮。这个帅哥给大家看一眼，方便站一下吗？您是哪里人？新疆人。他是你心上人。这种话你也说得出来哦。年纪好大。大几啊？现在大一。毕业了之后应该是会留在广州。年龄是20。阿姨您不是。有对这个小哥哥感兴趣吗？这么多啊！这第一个就点天灯啊！这边来了个女生。单身，一个人来的，是吧？是吧？是怀孕了还是？不想找一个吗 ？Maybe. How about this？简单介绍一下我的好朋友，1.98米，体育生，冷白皮，新疆人。女生是扣分项，不是加分项。你有腹肌吗？暂时没有，扣分了。